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老师，我咳嗽。哦那个智能飞行物啊，闯入太阳系里边以后啊，嗯，然后搅得太阳系里的空气啊天翻地覆哦。这个智能飞行物包括了在空中走的啊，包括了空中走的和时光隧道里走的啊。原来很平静的空气啊，气流啊，被那些智能飞行物一进来以后，就搅的那个空气啊，不平稳了。搅了不平稳以后呢，它就会搅动的时候呢，会就像一个晃荡，啊，反正气流在运动气流在运动啊，气流在运动的时候，压力有时高有时低，有时高有时低，像拉风箱的。它压力低的时候，把你那个空气啊从你鼻子里拉出来了啊，主动的被它拉出来了，不是你在呼吸啊，被它拉出来了啊。如果它压力低的话，那空气当中压力又高的时候，因为它是一会儿高一会儿低，一会儿高一会儿低嘛，高的时候就把你鼻子里灌进去了啊，然后低的时候又拉出来了，被动的进了呢出这突然我看到这个被动的进了出就像什么，就像那个几年前的那个人家得了肺部毛病以后，他又用了一个叫呼吸机啊。呼吸机就是要一会儿往里边灌，一会儿拉出来，一会儿往里边灌，一会儿拉出来，和灌进去和拉出来不是自己的呼吸啊，是被呼吸机拉住了啊，被呼吸机拉住了啊，就是你无意当中体验了一把呼吸机什么样子啊，你就相当于带了一个呼吸机被动的被人家带了呼吸机你自己你不需要这个东西，但被动的被人家带了呼吸机把空气从鼻子里拉出来，实际上说鼻子实际上是从那个肺部拉出来，表面上在鼻子实际上肺部拉出来，然后呢一会儿呢根塞进去，拉出来，塞进去，拉出来，塞进去这个就像就是一个呼吸机。就是相当于一个空气当中，空间在外空间一个巨大的无比的一个呼吸机在帮你你说我知道了智能飞行物是太阳系里边的空气变化比较剧烈。我知道了，智能飞行物对太阳系的空气变化比较剧烈。有时压力高，有时压力低。有时压力高，有时压力低。压力高的时候，把空气压进了我的肺部。压力高的时候，把空气压进了我的肺部。压力低的时候，又把我肺部的空气拉出来。压力低的时候，又把我肺部的空气拉出来，压出来。对，类似于一个呼吸机在那边运动。类似于一个呼吸机在那边运动，但是这个呼吸机运动的频率同我自主呼吸的频率不一致但是这个呼吸机运动的频率跟我自主呼吸的频率不一致。所以拉扯扯，拉到我咳嗽了你拉扯扯，拉到我咳嗽。你说我现在明白了这个信息了。我现在明白了这个信息了。你说明白了这个信息以后它一个大的呼吸机打包就像那个空气薄膜做的一个呼吸机，自己卷起来打包打包捆起来以后就拿走了走掉了这个信息走掉了好，就这样了好。